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学习金鱼的画法。刘存慧，国家一级美术师，北京市特级教师、教授，现为中国民族画院副院长、北京诗白艺术研究会会长、北京美术家协会理事、北京朝阳区美术家协会副主席、中国书画研究会理事。师从娄师白先生，擅长写意花鸟画及山水画，尤以画风雨为佳。养金鱼、画金鱼，这都是我们非常喜闻乐见的事儿。养金鱼的人喜欢金鱼的各种姿态、金鱼的色彩，金鱼给人们带来美好的这种情调，画金鱼也如是。我们了解了金鱼的结构，我们了解金鱼表现的规律，才能把它画好。所以今天我们从这个角度入手，我教您几种画金鱼的方法。由此我们选出一个中号笔，笔锋蘸点浓墨。调笔的方法一定要强调，笔中要有一个明显的色阶变化。然后我们开始画。画金鱼第一种表现规律，也就是技巧，就是采取下面我要做的，先画头部。我要画的金鱼的方向就顺着我这笔杆来的，这方向向左下方的一笔。这一笔轻轻的一点，您第一能验证您笔中的水有多少，第二呢，能看出您这个笔的行笔的墨色的浓淡。然后接着就是一小笔，头一笔我们做头部用，第二笔就是脊椎，就是鱼的背，脊背。然后这就是尾部，你看这三笔就形成了1、2、3，有一个角度变化，不是笔直的。然后这时候我就把笔摁下去，经过这3笔以后，笔可以吃大一点，一摁，这么一扫，就形成一个尾巴。继续重叠再做第二个尾巴，第三个，第四个，4个尾巴，4个尾巴一展开，你就看出浓淡墨了。有了浓淡墨，您就算第一关过了。那么怎么有的浓淡墨呀？肯定就是侧锋才有的浓淡墨。如果您这笔是中锋，这么画4笔，肯定没浓淡墨。所以中锋是在这前3笔运作，到第4笔开始画尾巴了，就是侧锋，侧锋，侧锋，这一侧我都用到笔根了，出现的淡墨。这时候这个开始画前胸，前胸就是这样来的，一笔重墨加淡墨带过来，带到这儿，看到了。然后墨也是重墨跟重墨衔接，淡墨跟淡墨衔接，有的时候还勾一条线表示一下衔接，都可以。然后画它的眼睛，这种金鱼的眼睛是画小的那种的，不是大眼睛的。看到了，哎，我这笔可没调过，我就试验这个墨呢。您这笔不调还能画出浓淡墨来，肯定您用笔的方位不同，您的基本功就不低。如果您反复调墨，说明您在用笔上用功用力差，所以我们需要大家锻炼这个。这时候可以调笔了，蘸点浓墨，把它的鳍画出来，鳍画出来。然后这不是重墨吗？把它的眼睛画出来，这边的眼睛也画出来，然后把它的嘴画出来。最后一个就是分水，这个您要是愿意调这支笔，您就吸水，吸点水，那就得反复调这笔。您不愿意调这笔，你就放一边，单拿起一支小笔，吸点水，调点淡墨，单运做这个分水。这个金鱼画的分水的时候，根据尾巴的动态，这条鱼应该再画在这儿，向前，后边有一笔向后。哎，这金鱼画完了。这只是一种鱼的画法，纯写意的墨骨画法。这墨骨非得分这么多笔画吗？说有没有一种办法让这墨骨一笔出现鱼的感觉？咱们试一试。这时候就拿起这支中号笔，吸点水，调点淡墨，再调点浓墨。哎，调好了笔，这笔一定要有色阶，笔尖再蘸点浓墨。咱们试一试。
找一个位置，比如在这儿，我们试一试。一笔，注意两笔，注意笔转过来，注意笔带过来，注意笔又穿插过来，又转这个笔，补一笔。这能不能成为鱼啊？还真可以。这一笔下来还有飞白呢，刚才那没有啊。然后拿一支小笔蘸点浓墨试试，把它的鳍补上，把它的眼睛点出来，勾一下。我们这回做一勾搭，还真是个鱼。然后把它的嘴画出来，然后顺势把它的分水画出来，是个鱼。嘿，这鱼的笔墨比刚才那两条我们一看不差呀。这看来是更写意了，老师这笔都没离开，所以两种办法都可以做。那既然这样，能不能采取皴擦加勾呢？刚才这是墨骨加勾的一种大写意的办法，那么再试试，老师又拿起那个中号笔，啊，老师先皴一下行不行？这能当鱼的身体用吗？咱们试试，拿一支小笔，蘸点浓墨，把它补充一下结构，把它套勾一下结构，把它的眼睛套勾一下，把它头部套勾一下，眼睛可以，这也能形成一个鱼的状态。然后看看尾巴呢，那么这尾巴就要润一点吧，这时候吸点水，调点淡墨，把尾巴润一点。这样可以，然后把它的分水一画，还是一条鱼的变化，而且是有浓有淡。好，墨骨加勾，老师说到这儿，说这个鱼我想让它上点色儿，行吗？咱们试试，拿另外一支小笔，吸点水，蘸点大红。我们看到过这个鱼，哎，有的鱼在顶部有一块红，顶部有块红，有的顶部有块红。哎，这样也挺好看的，是吧？这个也是顶部有块红，啊，别让它阴，也很好看。那么这个红先画行不行？既然有红，说老师我先画它，可以啊，咱们试试。先画一个红，然后我们勾一下行吗？我们采取勾的办法，我们不采取这个，我们采取勾的办法，然后采取皴擦的办法。然后采取写意的这种皴擦办法，画上来。然后我们这鱼的尾巴，我们不画那么大，行不行？我们画这种小尾巴的，行吗？也可以啊。然后前边的勾法，我们采取一个细线条的勾法，而且是大眼睛的，变了点形，出现的效果跟刚才那3只、4只都不同啊。这块正好有个缺。我把它点上，这也是个鱼啊。所以看来这个鱼夸张了，从开始写实这2只到这儿，到第5只就夸张了。这鱼的办法太多了。那么既然如此，我这用颜色画也可以了。我调点红颜色，调点墨，我拿红颜色做这个夸张颜色也可以吧？可以啊。来，大家运笔看我过来，你看。再过来，这鱼这4条尾巴，1、2、3、4是错着呢，别尽量不让这4条尾巴都岔开，1、2、3、4它不好看，让它错进去。然后用黑的画头行吗？我干嘛非得用红的画头？也行啊，是吧？然后画眼睛用黑的行吗？也行啊，也不难看啊，黑的啊，然后用黑的勾一条线可以啊，哎，这也是一个鱼的状态啊，加一条，然后画它的分水点，这也是鱼啊。所以，把鱼就逐渐的变成真正的写意概念，真正的写意就出来了。那就是画金鱼，可以画各式各样的，当然还有更多的。有的作者上来以后，先把这个金鱼画成各种各样的颜色，是吧？你比如说调点焦茶，是吧？然后调点墨，哎，上来以后就先画一笔，然后把这笔带过来啊，你看焦茶，留一块空白，不交代它。然后调点重墨，把尾巴根一画，然后小笔触把它的尾巴
一孙擦一勾勒，变成4个小尾巴，像小扇面似的。然后上面用重墨线一带，然后头部留一点空白，然后拿红颜色一补。你看，这是装饰效果，怎么画都行，啊，补进去，然后再画大眼睛。这眼睛画成方的，不画成圆的，也是金鱼，是吧？然后适当的画点分水，哎，也很好看，味道也很足，各式各样的。所以创造金鱼的形态，创造金鱼的审美意识，每个艺术家都在变化。我只是为大家抛砖引玉似的提出了一种创作思路。下面老师带着大家画一个和金鱼疏密组合有关的一幅小作品。能不能把这金鱼画成装饰效果？我想了想，刚才所有的画的金鱼，就是最后那个画法有装饰味儿。那么好，那我把它按照那个思路我试试啊。我吸点水，调点焦茶，调点墨色。我画一条，我先画一笔，然后我一带，然后我一勾出一个鱼的身体的状态。我愿意擦2下，不擦也可以。然后我就画一个尾骨，尾骨完了以后就是画它的尾巴，啊，画好了，一看就缺重墨，这时候我就点重墨，这等于我重复了刚才那画法，大家就看到了。我先点一个重墨，点一个重墨以后，我把它的鳍画了，然后根据这个重墨，我把眼睛勾出来，眼睛的位置我勾成方的，不勾成圆的，啊。然后我拿另外一支中号笔，我调一点点淡的焦茶跟墨色，我画它的分水，上面我给它渲染一下。哎，这是一条鱼，变异的鱼或者变形的鱼。我觉得它不够变形，在哪儿呢？这鳍还不够变形，我再向上挑一下，变形。啊，那下边这只鱼我干脆我先画鳍，我觉得这挑一下挺好，我干脆先画鳍，画完鳍以后我就画它的下边。勾完了以后，我这画成黑的，不画那个带色的了。画完黑的以后，我拿起那支笔来，我才补焦茶，焦茶画尾巴，画完尾巴以后，焦茶画头部，然后还蘸一点红画在头部上。哎，我就是跟那个第一个、第二个不让它不一样。然后我继续调这个焦茶，调点墨，哎，往上画几笔鱼尾巴。这鱼尾巴我还让它翘起来，就不让它跟刚才那个一样。然后我接着画它的分水，用红颜色就画，然后我用这个淡墨我勾，用淡墨勾眼睛。刚才那是用浓墨勾的，这回我用淡墨勾。你看，又一条。哎，这时候您可就不把金鱼的那种原有的、固有的、客观的形象当主要的，您把您想怎么画怎么画的这个行笔夸张变成主要的了。俩金鱼画出来了，第3个金鱼。我从红的画起，你看这改了又改了吧？我拿起红笔了以后，我画一条，先画红的头部，画完我觉得红的跟黑的最好看，然后我就蘸点浓墨，我觉得这个黑的很美，我在后面加一笔黑，加一笔黑以后，我又把这个鳍挑起来，然后我皴擦一个，皴一个，皴完了以后我再勾，哎，跟那俩又不一样。然后我润的调点焦茶，吸点水，调点焦茶，调点淡墨。哎，这时候我再破它，我还拿润的颜色破一下，然后我勾这几个尾巴，勾完了，我觉得哎，比这个轻，比这个也行了。然后我觉得我带进点黑颜色来，我刚尾巴我还想跟那几个不一样，我破它，破完了以后，我开始点这个眼睛，勾它，然后我拿那支淡笔调点淡墨，画它的分水。比如说，这么画了3条鱼，可是这3条鱼您的进度不一样，每个进度的感觉创意都是有区别的。您带着思维来画的，我觉得这个就算正确了。说这鱼画的像不像？没有不说这是鱼的，特别是你旁边加了背景，更没有不说这是鱼的。因此，这要背景就要跟这合拍。写意的鱼再加上一个不写意的背景，肯定不合理。
那就要加一个写意的、更写意的夸张的背景。这时候我就拿起一支1号笔，我们先调一点点花青，我先看这个花青能不能放在上面。这一放还真好看，大家看到这花青了，这花青跟这个暖的这个鱼形成一个强烈的色彩对比。然后我就把它画出一个装饰效果来。我不需要把这个叶子，假如这是一荷叶，我不需要把这荷叶非要画成那么像那荷叶，我只需要涂上一个色彩，让人们感觉这是一块亮的对比关系的颜色。然后我吸水，我蘸绿，这个绿颜色我也是让它出现一个大的一个色彩关系。这个绿啊，绿上来，把这个绿压过来，压到这个蓝的上面啊，这就是色和色之间要破一下。哎，这画面非常舒服。不许多，就这么多，然后就是淡墨，淡墨在里面起的作用。注意淡墨啊，淡墨，灰绿色的淡墨，然后就继续是淡墨啊，是有水啊，水再蘸点绿，蘸点等等这些颜色烘染一下。你看，这是湿画法、干画法。在中国画里边，当这个一个造型确定以后，这个造型如果是干画法的话，它的背景就可以极力的夸张成湿画法，这是作为写意。然后再蘸点焦茶，您看这里边就各式各样色儿都出来了啊。形成的是什么？形成的就是叶子的感觉。哎，画出来了，装饰效果极强啊。然后得堵一边，这两边都不能这样，都控制不好，因此我堵一边，堵哪头呢？我就任选一边堵一下，比如这边我堵上了，啊，这边我堵上了，不要堵得很严，堵上了，让它稍微降下一点来，压住这两条小鱼的空间，然后上面要有线，我要创造装饰效果的一组的花和这个鱼形成呼应。这时候我就拿起勾线笔，调一下墨色，我就开始勾，啊，这个画的是小线条的组合，要求比较密，我上面这花就可以画成大的关系的组合，画的比较夸张，啊，夸张的，啊，继续调，夸张的，啊，然后接着吸水，接着做。夸张的，哎，这么一画，好像您觉得一点都不难，因为您就拿笔勾嘛，老师也没要求您画什么样的形，您只要勾出来像花酷似不似花啊，或者是像与不像之间掌握一个关系就可以了。但是花要集中，这鱼是这样有疏有密，这花要集中在一起啊，形成一片，它就是另外一种感觉了啊，它就是另外一种感觉了。好，一组花，这么多叶子，啊，然后这些花就需要有强烈的一个色彩在里边，什么色儿？黄色。把黄色挤出来，放在调色盘里。画黄色之前，一般情况下都要补点颜色，比如说胭脂，它是重的红色，它容易有色度，而且在画面里面又有厚度，能够立得住。所以有的时候先点点胭脂加墨，点上，为了让它不乱，这个点不要太多，就适当的有一点就够了。啊，写意画就不怕它有这个色彩的关系在里边穿插，然后找一支笔，调点浓浓的黄，补在这个胭脂上。注意，补上，这就符合这张画的效果了。画金鱼就怕画写实喽，你最好画的稍微夸张一点。好看，这个色彩感极强，是吧？好，点到这儿了，大家知道谁也不会说那不是荷花，谁也不会不想这是叶子，是吧？它自然是叶子，然后就形成一个简单的线条的穿插。拿起一支中号笔，调点墨色，这个简单的线条不是加杆儿，而是线条的穿插。你看。就这种线条的穿插，你看，加一块黑，啊，
穿出一块黑去。你看，哎，简单的，你看，它就使画面感觉有一种势，这种势很舒服，像装饰效果，是吧？下边可不要盲目的穿，下面盲目的穿就会使画面上下都穿，画面就碎了，就穿上面，下边不穿，啊，就穿上面，躲开这儿，是吧？这边也是露一点儿，啊，这边下边略微穿下一笔来，就够用了，其他人不穿，其他人不穿，这些白就正合适在画面里边。那么下面怎么办呢？下面就只是点点儿我们说的浮萍，比如拿这个笔调点绿颜色，绿里边略微加点黄，这个绿是暖绿，啊，点点浮萍，少点，少点。你看这颜色很亮，舒服，是吧？前面不要点，少点几笔，画面就有了。这儿还可以有一点，在下端，下半部，啊，画面就饱满了，完全是一种艺术的夸张。那么由刚才那写实的鱼到这儿，您画了这么一过程，当然您画写实的鱼也行，我更主张您在写实的基础上，我拓宽您一下胆量和思维，把胆量壮一下胆儿，我们大胆的画一个夸张的，把干的、湿的、勾的、不勾的、皴擦的，然后墨骨加勾的都用进去，让这张画响亮一次。您痛痛快快的画一次，不让它画的那么具象的，是吧？但是这些花要处理，因为这些花有点薄啊。你看这个金鱼这个眼睛旁边是空白，我们不处理就罢了。但是那个花儿旁边得处理，因为得区别，你总得两个东西画出来，不是一个内容的，要有两种手法来做它吧。这时候就调点淡墨，烘染一下这个下边。这个淡墨因为本来这个笔洗里边的水就已经有色彩了，你看一渲染它，一衬托它，它就不一样了。因此要有点烘托，正好是暖颜色的烘托，怎么做它都有一个色调，就正合乎情理，啊，就更有装饰效果。这就是对金鱼把握创意笔墨上的一种理解，啊，大写意花鸟指的是什么？指的是在具象、意象、抽象的这个步伐当中，以抽象为主了，然后与意象的东西相加了。说里边再画点其他的可以不可以？再具象的可以，但是是不是有必要？您就看您这画面当中是不是相对完整了。最后就要处理画面的章法问题。现在画面的章法，这边有块绿，下边有三条鱼，三条鱼确实是在大白空间当中被烘托着。现在上面缺点，缺点有两种点法，一种是直接甩点，调好了一个白色，然后用您笔中原有的那些剩余的颜色和笔中那个灰色调的东西，你看看哪些颜色是灰的，这是灰的还不够白，那么我加一点暖的看看呢，是这种暖灰，这种暖灰再加白，我看看什么样，然后再加一个白看看，然后还用这种暖灰加白，觉得这个色儿可能行。总而言之，就是这个颜色要有一点灰色调，不要太亮，因为它本来是绿的。然后你夸张式的点几个点儿，这个点儿可以用手去直接去这么点，也可以用架一支笔，我们拿起一支笔来，架在这儿，这样去刻去点。大家注意这个动作，有很多画都需要去点这点的，点的结果是造气氛，是让你这画面更加丰富多彩，让它虚了。虚了是什么？点的有的是露水、露珠，有的是点的花里面，这就是花粉；点的这个气氛里边，这就是各种层次关系。哎，它需要的是这种关系。大点儿就不用，这都是点出是小点儿，大点儿直接就甩上了，所以画面当中就会感觉，你看这花甩上点以后，它马上层次感就虚了，它就被破坏了，就是原来的那条线和线之间只是一个关系，相交或者相错落，现在被打乱了，打乱了就意味着多了，也是意味着虚了。所以一张画在这种手法当中创作，我认为是相对比较难的。然后就是这张画要提个字了，
提远一点，因为它没有干。这个字的提法有的时候可以打破传统规律，是吧？让它形成一种自然的变化。好，画面完整了，下面老师带着大家盖章。盖完章以后，您这画就看出一个完整的状态，啊，压在角上就行了。这个角上需要重一点，因此我盖一个阴文的。好，一张完整的作品，大功告成了。大家看到了这张画是的装饰味儿，希望您把它好好的品一品，在课下好好的练一练，把我那前面介绍的几种金鱼的画法，加上这幅作品的创作过程，全把它重复一遍，体验一下笔墨技巧跟情趣，才能把意境把握住，才能真正体会到中国写意画那种笔墨情趣高在什么地方。好，我们今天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